义父，戚继光他跑掉了。没想到戚继光居然敢来列表山，计划全让他给搅乱了。你什么意思？我本来计划让李若兰救走李忠诚，然后就跟踪李若兰，这样就可以把李忠诚的秘密给揪出来。嗯，没想到，哎，天意呀！天意呀！ 是你？除了我，还有谁能进这个房间呢？你是不是有什么事？有一个好消息，在这能听到什么好消息？如果你想离开列表山，可以正大光明的离开，又何必偷偷摸摸的呢？你会让我离开？这算不算一个好消息啊？ 是不是我可以带走我父亲？你已经见到了你父亲，我真的不希望你一次提太多的条件。你不答应？你是一个人来的，当然只能一个人离开了。说吧，你有什么附加条件？我有个请求。过几天会有一支船队经过列表山。 听说是戚继光护航的，我让你去帮我调查一下戚继光护航的情况。我宁愿留下来。你别这么快拒绝我。你想想，如果你为列表山做点事，我可以名正言顺的把你父亲放出来。就算你想为难我，也不应该为难你父亲啊。哎，老伯已经被关了15年了。 难道你忍心看着他继续被关下去吗？你好好考虑我的话吧，早点答复我。你应该感到高兴啊。我一个人来的，还是一个人回去？这值得高兴吗？只要把你这件事情办好了，你的父亲自然就会被放出来。<笑>我已经可以想象到你和你父亲抱头痛哭的那种场面了。希望你可以信守承诺。到目前为止，我可是一直都是守信用的。也许我看到的只是你信守承诺的一面。<笑> 我一直都很想让你看看我的另外一面，可是你自己拒绝了。我毛海峰有哪里不好？有地位、金钱、外表，我想了很久就是想不出来呀。你可以告诉我吗？很可惜，我没有考虑过这个问题，我也不打算考虑跟你有关的任何问题。 你就不怕我走了，就再也不回来了？你不会的，我能够把你送出去，就有办法把你带回来。况且，你是个孝顺女儿，一个找了父亲15年的女儿，有什么理由抛弃她的父亲呢？ 一场没有准备的仗，是不可能打赢的。干脆算了吧，我们也不去了。反正也是严嵩的船队，随他去好了。倭寇愿意抢，就让他们去抢吧。这样会纵容倭寇，倭寇只会越来越猖獗。
就来。秀兰，你怎么穿成这个样子啊？这样比较安全。是，安全。我还一直在担心你呢。其实不管你穿成什么样子，我只要能见到你，比什么都好。若兰，你回来了。回来了。老伯没事吧？他又回到了以前被关押的地方。谢谢你和你父亲。哎，你们在说什么？我刚从列表山回来。15年前，倭寇屠村，我父亲按兵不动，估计就是严世蕃下的命令。梅家村被灭，根本就是一个早就计划好了的行动。当年朝廷腐败，我父亲得到消息说朝廷有人通倭，他担心抗倭军费会落到倭寇的手中，便把军费藏了起来。没想到反而成了朝廷的侵犯。那你父亲到现在也不知道到底是谁把消息透露给倭寇的吗？不知道。应该是严世蕃。他不敢说。军费在哪儿？我父亲怕我有危险，没告诉我。你父亲真好。哎，现在总算知道真相了。即使知道了又如何？死了的人还能活过来吗？现在整个村子就剩下咱们俩了，啊，还有我父亲。都过去了。你变化真大。你也变了不少。我记得你小时候有一个外号叫小郑和，游起泳来比谁都快，就像鱼一样。我也记得你们家刚搬过来的时候，你还扎着个小辫儿，蹦蹦跳跳的。若兰，我想知道你是怎么回来的。你什么意思？我想知道你来这里的用意。我想看看你们，可以吗？喂，他好不容易从列表山逃回来，你怎么可以这么跟他说话？你是逃出来的吗？对不起，你救了我，我不应该怀疑你。但是现在的局势，我不能不这样问。是列表山的少船主送我回来的。是毛海峰送你回来的？他是不是提出了什么条件？若兰，对不起，不管你怎么回来的，只要回来就好。若兰，我真的是不希望你再一次被倭寇利用。若兰，岳温，你还想说什么？我想告诉你，有些话可以说，有些话是不能说的。
如果他们要拿你的性命来要挟我，甚至当着我的面要杀了你，我都不会跟他们合作。无论在任何时候，你都要记住一点：倭寇就是我们的敌人，我们永远不会跟倭寇合作的。 不管是谁送你回来的，也不管发生了什么，你的人已经平安的回来了，这是最好的结果。我们应该高兴才是。你不问我，毛海峰提的什么条件吗？既然你没有说，一定有自己不能说的理由，我又何必去问呢？ 岳文，你真好。其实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秘密，每个人都有不想说的话。我不想强迫别人。如果我有话想问你，你会告诉我吗？在你面前，我没有秘密。如果我问的是这次护航的事情呢？ 我们现在还没有准确的航海图，所以不打算护航。况且，在海上我们是无法打败倭寇的。与其如此，还不如放弃，这样可以减少军队的损失。真的？我不是经常撒谎的人，更何况还是在你的面前。 你不怀疑我是奸细吗？我从来都没有怀疑过你。你不应该相信我的。 若兰，你刚刚在我面前出现，难道又要走了吗？你不应该告诉我你们的秘密，你不应该告诉我。你知道吗？毛海峰这次放我回来，就是要让我打探你们这次护航的消息。季继光说的对，你根本就不应该告诉我。 你会告诉他们吗？你后悔了吗？
如果你得不到这些消息，他们就会杀害你的父亲。但是如果消息透露出去，你就可能会被倭寇杀掉，你们的部队可能会全军覆没。我的生命重要吗？重要。我是问，在你眼睛里面的，非常的重要。有你这句话，我即使死了也没有什么不开心的。若兰，谢谢你。画完了。如果明天刮南风，一切就非常顺利。你真的想帮我们？戚继光，你岳文，如果我想弥补我犯过的错误，你会相信吗？可是你弥补了这个错误，又犯下了另一个无法弥补的错误。你是说他们会杀了我父亲？任何事情都很难完美，回去吧，我没事了。若兰，你知道吗？你的笑声有多么漂亮？也许并没有那么漂亮，只是在不同人的眼里会有所不同罢了。不知道以后还能不能看见你的笑容？以后我的笑容会越来越多的。真的？唯一能控制的就是自己的笑容。为什么不让自己开心一点呢？这是你告诉我的。这是我带给你的最重要的改变吗？是因为你而改变的。回去吧。
卿卿我我的，挺温馨的嘛。你怎么进来的？我问你，一切还顺利吧？哎，你终于回来了，你在等我？我想跟你商量一个计划。你安排吧，我服从就是了。这是一个非常危险的计划，我必须征求你们的同意。如果我们全军出动，就必须动用很多小船，而小船的速度很慢，很容易拖累大船，所以我想让你和月空带一些僧兵埋伏在大船上，给倭寇一个没有护航的感觉。我就带领大军在关山，也就是倭寇很有可能追上大船的地方埋伏。这就是说，在大军还没到之前，你们是非常危险的。好，我同意。月空呢？我没有理由不同意，这是一个完美的计划。好，那我现在就召集僧兵，从中挑几个人出来。哎，不行。为什么？除了我们几个人，我不想让更多的人知道这个计划。这件事交给月空吧。你不相信我？不是，我只是为了你们的安全着想。师父呢？通知师父了没有？嗯。进来。义父。哦，海峰，你回来了。一切非常顺利。顺利？顺利可不一定是好事啊。可这一次绝对是好事。哦。戚继光这次总算是有自知之明，他不想白白损失他们的军队。你是说戚继光不护航了？千真万确。好。义父，这是什么呀？严世蕃来的信，想让我保护这个船队。严世蕃到现在还在指手画脚，真是可笑。但严世蕃从来不为别人着想，这回我要让他彻底清醒。来来来，快点啊！快点吧！小心点，小心点啊！放这儿，放这儿！哎，都码好了啊！哎，知道了。那个很贵的，这跳板好，好，怎么样？还没来？时间已经到了，倭寇的船估计已经出发了，再过两个时辰就会到预定地点，不能再等了。能不能再多等一会儿？你们推迟，我的救援部队也会推迟，每推迟一刻，你们就多一分危险。他会不会去找若兰了？这么早？什么事啊？我想把这个东西交给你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我小时候我娘给我的玩具，我想让你帮我保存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一会儿就要上战场了。你是担心这一去就回不来了？如果我真的回不来，这个东西就留给你了。我不要。为什么？你不愿意吗？不是，我相信你一定可以活下来。你不仅可以活下来，而且还可以打败倭寇。如果你打败了倭寇，就可能成为英雄，也许你的父母就可以重新接受你了。也许，也许还有很多意想不到的结果。会吗？
没有什么事情是不可能的。以前也有很多想不到的事情，最后不都发生了吗？答应我，一定要活下来。好，我答应你。这些东西我先替你保管，你一定要亲自回来取他们。我先走了。风向变了，南风偏东。这么说，救援部队会是逆风，你们会是顺风。不行，救援部队一定要马上出发，不然的话追不上你们。将军，再等一会儿吧。好，再等他半个时辰。如果他还不回来的话，你必须要出发，否则我们将会全军覆没。已经出发了，怎么没等我？因为你迟到了半个时辰。你要砍我的头吗？拿来。大城那边出事了吗？岳文没有回来。又是岳文。本来大船上只有18个僧兵，现在又少了一个。我最担心的就是他们没有办法抵抗倭寇的第一轮攻击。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，我们的埋伏就毫无意义了。那怎么办？我们迟到了半个时辰，希望他们能够多坚持半个时辰吧。出发。玉空，我们走吧，半个时辰已经过去了。不要再等了，来不及了，我们走吧。上船。还好没来晚，我们都等你半个时辰了。嘿，叶剑师兄，方丈让你在红尘中修行，不是让你在红尘中堕落的。叶剑师兄，我待会儿保证多打两个倭寇，将功补过，这算可以了吧？好了，不要讲了，去换衣服吧。哦，走。注意观察，只有一艘大船。那兄弟们可以好好休息了。哼，戚继光也太看不起我们了，这一次咱们一定要把他灭掉。走，咱们上船。海峰，在，你就守在列表山吧，
义父，这次让我也去吧。列表山比什么都重要。海啸，在，让弟兄们准备。是。跟着我，嗨，出发。少城主，要不要再多派两条船去接他们？不用了，佐佐木带了那么多的人，更何况老船主亲自出马，还有什么可担心的呢？传令下去，备足酒菜为老船主接风。是。害怕吗？不怕。我们会打胜的。是的，我们一定会打胜的。月空，你来一下。倭寇应该到了预定地点了，月空的船也差不多要跟他们撞上了，我们还得多久才能到？恐怕还得一个时辰吧，刚刚耽误了半个时辰。一个时辰不行，我们一定要在半个时辰以内赶到。希望大军在他们没有被攻击的时候就能够赶到。不行啊，没有你的命令他们不会行动的。快点，快，还快点。月空，你看，哎，师傅，你说我们能打败倭寇吗？有因必有果，我们只需要打我们的仗，不用去考虑结果。你们想不想活着回去啊？想。如果想活着回去，我们的心中就要想着我们的亲人在等着我们回家，这样一定能打败倭寇的。对。大家都很清楚，倭寇在我们的家园为非作歹，他们才不能回去呢。对，我们要打败倭寇。打败倭寇，打败倭寇，打败倭寇。老船主，发现动静了。命令船队向他们靠拢。他们来了。好，来了，走，来了，来了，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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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。我们好好降服这些外魔也是修禅。对对。好，传令下去，全速前进。是。Come on。弟兄们，准备动手。快追上来了，我们不能和敌人硬碰硬啊。现在已经没得选择了，我们可以放敌人上船，这样我们就可以打他个出其不意，也可以拖延更多的时间。既然是因为我拖延了大家半个时辰，我就必须将这半个时辰给追回来。你觉得可以吗？倒是可以试试。好，马上把武器藏起来，我们要放敌人上船。没我的命令，大家不能轻举妄动。行动。是。
手准备。停船，不然我们就放箭上船了，听见没有？停船，停船，不要上船，我可不想人财两空。是，都听见没有？啊，还把火灭了，上上。谁是海运官？我是。王八蛋，叫你别跑你还跑。那个人是五峰船主，盯紧那个戴面具的，开战的时候先拿下他。少林僧兵，船主，我们上当了，他们是少林僧兵。弟兄们，给我杀！动手！弟兄们，调转船头，拉起满帆，给我追！快点，他们又追上来了！赶紧靠岸！喂，海鬼！前面就是关山了，大家把箱子都抬出去，快点！快点抬出去，バカが逃げられるか、坊主どもを皆殺しにしろ。はい。方向变了，不行，来不及了，划快点，划快点，快快快快快快点，快点。怎么办？戚继光还没到呢，我们也撑不了多久，希望他赶快到。来了，快走！现在情况怎么样？将军还没到啊。不行，我看他们打起来了，要不要帮忙？没有将军的命令，咱们不能行动。师傅，没事吧？Right.